近日，某数学天才少女的故事尘埃落定，在令人惊愕的同时，通告中老师协助学生出事的字眼，也不禁让我想起一桩明朝科举舞弊大案。在这场舞弊案里，同样也出现了老师向学生透题的这一种操作，而舞弊案主人公的命运，或许也能在一定程度上预示江同学的未来。这就是震动明朝官场的唐伯虎舞弊案。历史上，唐伯虎的形象与影视作品类似，是个名满天下的江南才子。曾经在28岁的时候就高中解元。所谓解元，是指明朝科举考试当中乡试的第1名。乡试可以简单的理解为是全省科举大考试。在我们熟知的范进中举当中，让范进直接发癫的举人身份，就是通过乡试的考生所拥有的身份。而我们的主人公唐寅，则是整个应天府乡试的第1名。不过，在这个阶段，唐寅除了才华好之外，还有另外一个极其突出的特质——高调。比如在乡试之前，唐寅与祝枝山、文征明、徐祯卿这几位才子饮酒赴宴，在酒桌上，唐寅就曾经毫不避讳地放出狂言说：“荆轲解元，舍我其谁？”唐寅的才华确实配得上他的野心。有学者统计过，整个明朝应天府科举的录取率仅有7.26%，而唐寅便是这竞争极为激烈的应天府的第1名。尊称一句凤毛麟角也不为过。才高八斗，江南新秀名满天下，笼罩着唐寅的光环，将他的狂傲自信如气球一般吹的是越来越满，也愈发的膨胀。解元高中之后，唐寅理所当然地把自己的目标放在了古代读书人的最高荣誉——连中3元，也就是乡试的第1名解元、中央会试的第1名会元，以及皇帝亲自主持的殿试的第1名状元。在唐寅看来，一个解元已经到手，会元便是下一个囊中之物，最终的状元也必将是我。怀揣着这样的野心和梦想，次年冬天，唐寅正式踏入进京赶考之路，准备会试。在路上，唐寅遇到了一同赶考的副科考生徐经。徐经一听对方是名满天下的唐寅，瞬间化身为小迷弟，当即提出愿意主动报销唐寅路上的所有费用，只为能和偶像同行。就这样，唐寅和徐经2个人逐渐成为了好伙伴。2个人高高兴兴的进京，顺顺利利完成了会试，然后便是满心期待的等待放榜。谁都没有想到，唐寅等来的不是高中，而是抄家搜身，锒铛入狱。唐寅人身正义急转直下的原因，就在于他的好伙伴徐经。在唐寅参加的这次会试当中，有一道题目极难，导致许多考生都答得似是而非，模棱两可。不过，其中也有2份答题十分的贴切，文辞优雅，这就让负责批卷的考官徐敏正非常的欣喜，笑着说：“这2份卷子估计就是唐寅、徐经的试卷了吧？”无独有偶，唐寅在一次宴会上照例喊出了与1年前乡试时类似的语言：“别争了，今年会员一定是我。”同样是还没有放榜，同样是豪言壮志，但不同的是，唐寅周围不再是2-3个知己好友，而是一群利益相关者，来自全国各地翘首以盼的会试考生们。祸从口出，唐寅的得意洋洋，加上考官徐敏正的赞美，很快就让这件事儿发酵成了一大舆论事件，甚至直接让有心之人告到了皇帝明孝宗跟前儿。用现在的话来说，就是这事儿闹得太大，微博热搜都不过挂的。在对唐寅的举报当中，以言官华场最为突出，也是最具代表性的。他上书称，考官徐敏正事先向几个考生透了题，这才使得唐寅、徐经考得这么好。而与此同时，也有证据证明这2个考生在考试前贿赂了考官，这根本上就是一场上下其手的科举舞弊案。此话一出，满堂哗然，当官的、考试的、吃瓜的，一个个民情汹汹，逮住舞弊一事，要把3人一锤到底。不过，唐寅、徐经到底有没有从考官徐敏正那儿买题呢？这就不得不说一下明朝官场众所周知的潜规则了——门生政治。自古官场水深，官员们为了壮大自身的实力，除了向上讨好领导和皇帝，向下也必须发展潜力股。那么，什么人是最优质的潜力股呢？自然是自各地进京赶考、以期功名的考生们。所以，明清两朝考生进京之后，通过中间人与某些朝廷大员打个招呼、吃个便饭、攀个亲戚，都是稀松平常的事儿。考生们当然期望能在官员们心里留下印象，做日后平步青云的助力。官员们呢，同样也需要有才华的考生加入队伍，为自己壮大势力。所以在这种氛围之下，
主管考试的官员就成了当时最炙手可热、最惹人追捧，但也确实手握稀缺资源的人了。然而很不幸，这次的主考官负责出题的徐敏正确实提前见了唐寅、徐经二人。更遗憾的是，徐敏正确实收了二人的钱财物品。但如果所谓的唐伯虎舞弊案是确凿无疑的违法犯罪，小杜也不会为了追热点来硬做一期节目。关键就在于，在这次案件当中，唐徐二人真的花钱从徐敏正手中买会试的题目了吗？根据唐寅自己的招供，自己确实用1枚金币买了徐敏正的一篇文章，不过这文章是要拿去送给去年乡试主考官梁楚的。也就是说，唐寅这钱花在了稿费上面。唐寅如此做，一是当时文人风气就是如此，读书人之间相互赠诗赠文都是平常事儿；二是希望用名人的文章答谢去年梁楚对自己的识才之情。去年乡试阅卷考官梁楚对唐寅的才学十分的赞叹，将他定为解元，甚至曾经把他的卷子交给上级的领导徐敏正，盛赞说：“仆在南都，得唐生，天下才也，请君勿色之。”这里的含义其实已经很明显了，唐寅是一个不可限量的大才子，你可以收了他。然后到了备考会试期间，也是经由梁楚的引荐，唐寅、徐经二人才见到了徐敏正。唐寅有才，徐经有才，中间人梁楚能牵了线，徐敏正又是文坛大家，至此2个考生的 buff 算是叠满了，考前的铺垫也算是完成了。不久之后，徐敏正真的被钦定为此次出卷阅卷的主考官，这就让曾经在徐敏正处短暂求学的唐寅和徐经十分窃喜。可以说到目前为止，唐寅的连中3元之路基本上是有希望了。如果事事顺利，日后唐寅必定会成为徐敏正的耀眼门生，而徐敏正也会因为唐伯虎的加入而更加的仕途通达。但问题就在于，舆情已经点爆了，3人的行为被无限的放大，已经成为了明晃晃的证据，直指舞弊。这下所谓的文人交往就成了3人的催命符。《孝宗实录》记载了本案的后续发展。言官华昶给皇帝建议，请内阁首辅李东阳审查徐敏正批过的考卷，看他是否录取了唐寅、徐经。若果真录取，那就说明徐敏正确实存在权钱交易、科举舞弊的行为。但结果却很意外，内阁首辅发现录取名单当中根本就没有唐伯虎、徐经二人的名字，试卷都是密封的，徐敏正根本不知道谁在答题，只是下意识地认为此等精妙文章应该就是出于唐徐之手，也就是说，徐敏正盛赞的那2份考卷另有其人，科举舞弊一事根本就是乌龙。好了，到了此时，案子彻底反转，徐敏正并没有入狱，入狱的反而是原告华昶。我们不难看出，原告入狱显然有诬告嫌疑。内阁首辅的调查也倾向于徐敏正是清白的，可这份报告并未就此平息舆论，言官被下狱更是引得怨声四起。紧接着，同为考官的林廷玉又列出了徐敏正还存在的6处疑点，并最终建议说，言官可以没有实际证据，仅因封文奏事，并不能算错，不如放了言官华昶、考生唐徐2人，只让徐敏正罢官归乡。徐经收到消息之后，也在暗中翻案，说华昶是诬告，徐敏正和自己都是清白的，只求能放归家乡即可。案子到了这儿，原告、被告彻底掉了个个儿。徐经、华昶2人的证词又多了几番变化，致使整个案情走进了死胡同。最后，锦衣卫出场了。锦衣卫的手段大家知道了，比起电视剧里，只能说是有过之而无不及。唐寅在后来给友人文征明的书信当中也曾经写道：“举头抢地，疑似横击”，意思是抓着头往地下摔，痛得满脸都是鼻涕眼泪。身为文弱书生，徐经哪经得住如此的酷刑？考打之后，他的证词又出现了变化，说考官徐敏正确实收过他的钱。这下好了，徐敏正也被投入了监狱。最终，徐经辩解称道：“我和唐寅并未舞弊，只是花钱在徐敏正处求学而已。彼时徐敏正并非考官，我们只是问了他3道比较热门的考题，做了文章，受了指点。但没有想到后来他真的主持了考试，出的题与当初问的有些类似。因此我们就考得好，之前是被你们打怕了，才被迫招供。”而在内阁首辅的调查当中，也发现了另外一处问题，有13份可疑的试卷，指向了有13个考生事先得到了考题。尽管无法判断这13份考卷是不是徐敏正批卷的，但身为主考官，虽没有舞弊，但确实私下收礼，依旧要被严惩。就这样，
三人等来了最终的判决。徐秉正泄题一事，尽管查无实据，但临采苟得，不避嫌疑，最终被勒令革职归家。徐经、唐寅共于机巧，会员囚禁。其中，徐经因破坏科举纪律，处以废除举人功名，终生禁考，永不录用。唐寅虽未作弊，但赠徐秉正润笔费，有变相贿赂嫌疑，处以取消功名，不得为官，授以浙江小吏。这场案子牵连甚广，很多考生的评级都被降了。我们的吃瓜考生王阳明，据说本该是二甲的第1名，也受此案影响，被推后成了第2名。当然，王阳明此时还不知道，由他担当的大戏还在后头。轰轰烈烈的舞弊案就此落幕，真相究竟如何，至今依旧众说纷纭。除了以上的主流认识之外，还有其他许多的观点。但毋庸置疑的是，三人都因为这场蝴蝶效应而彻底改变了自己的一生。考官徐秉正受了冤屈，回家不过几天就郁愤而死。徐经从此闭门读书，还写了《奔赶集》以明志。5年之后，孝宗皇帝宾天，一心盼望新天子大赦天下，再返科举的徐经，以旅游的名义北上京师探听消息，但因为科场考试之后体质一天不如一天，最终不胜旅途劳顿，客死京师，年止30有5。这场科场大狱对于整个徐氏家族发展都是一个极大的事情。徐经往后，他儿子、孙子、玄孙都致力于科举，奈何屡试不中。而提到唐寅的后半生，也不得不让人发一声叹息。科举一案使唐寅从天之骄子堕落泥潭，受尽了世人的白眼嘲讽。被处为浙藩小吏之后，生性狂傲的他深以为耻，坚决不去就职。又在归家之后没几天便夫妻失和，两人离了婚。然而不幸还在发生，没过多久，唐寅的母亲、妻子、儿子、妹妹也在1-2年内相继离世，家境也逐渐衰落。就这样，在家人亡故、备受白眼、大起大落的境遇之下，唐寅开始自我放逐，选择在放浪形骸、留恋妓院、放荡江湖中荒废自己的一生。但命运对他的玩弄仍未停止，他在这样愤世嫉俗的放逐生涯当中，竟然再度阴差阳错的与王阳明产生了交集。王阳明是幸运的，在会试后成功当了官，但同时也是不幸的，因为他身处的是一个十分黑暗的朝堂。此时，魏忠贤齐名的4大宦官之一的刘瑾可谓是叱咤风云。朱厚照被称为做皇帝，而刘瑾却反而被称为立皇帝。在刘瑾掀起的政治斗争，他一次就逮捕了20余人，还搞了个奸党名录，把那些看不顺眼的官员统统羞辱一番。立志做圣贤的王阳明自然是刚正不阿。此时，他虽然只是个区区6品的兵部主事，但面对刘瑾的恶行，他却是立即上奏。结果，王阳明没等来皇帝的朱批，反而迅速上了刘瑾的奸党名录，并以微小官职位列奸党的第8位。30出头的王阳明被光着屁股停杖40，然后便出到了贵阳。在上任的途中，王阳明还遭遇了刘瑾派人追杀，多亏了王阳明机灵，将衣服丢进水里，伪造成跳水自尽，才躲过一劫。经历如此巨变的王阳明，其心境也发生了变化。最终，他在一个鸟不拉屎、毒虫围绕的蛮荒之地龙场，开始了至圣之礼的苦苦追寻。这便是载入历史的龙场悟道。王阳明的心学是我国思想史上全新的一步，以天下为己命的使命感，结合中国人独有的道法自然、天人合一，再加上突出人的主观能动性，堪称是我国古典哲学思想之集大成者。正当老王忙着教导百姓、镇压盗贼，并逐渐升官到了南京的时候，同一年的秋天，唐寅再度出场了。45岁的他来到了江西，他是被宁王朱宸濠招来做幕僚的。朱宸濠久闻唐寅的大名，对唐寅十分礼遇，甚至为他盖了一座豪华的别馆。此时，唐寅已经十分的穷困，只能靠卖画来维持生活。可想而知，王爷的招揽对当时的唐寅来说，美得如一场梦。但很快，梦就醒了。宁王不是一位普通的藩王，他蓄养亡命徒，打造武器库，劫掠商贾，货藏盗贼，随意杀逐地方官员和百姓，抢夺百姓田产，动以万计。这一切的一切，都是在为密谋造反来积蓄力量。招揽唐寅，也是为了借助他的智慧来造反。作为封建人物，忠孝是唐寅必须恪守的原则。唐寅知道，宁王造反之日，就是自己留万世骂名之时。最终，坚守底线的唐寅决定不要脸了，开始装疯卖傻，甚至在大街上裸奔，逢人便喊：“我是宁王的贵客，我是宁王的贵客。”
宁王造反是不要命，但还是要脸的。很快他就受不了疯疯癫癫的唐寅，将他打发走了。不难想象，一个人经历了如此残忍的命运，还能对人生抱有希望吗？所以，再次捡回一条命的唐寅，就此对人生彻底的绝望了，自我放逐，醉生梦死，堕落到底。唐寅在世俗意义上就此彻底摆烂，但另一方面，他无处抒发的精神世界、满腔蓬勃的艺术才情，也将他从堕落成真的疯子的边缘给挽救了回来，给后人留下了难以望其项背的艺术成就。他的画作风格多变，有露骨但不媚俗的春宫图，也有雅致深远的工笔水墨。他的书法秀润遒劲，端美灵动，又迅捷劲健，八面出风，真正达到了挥洒自如的境地。当然，唐寅的诗作也非常具有代表性。那句“别人笑我太疯癫，我笑他人看不穿”更是现代妇孺皆知。另外一边，4年之后，宁王觉得时机到了，举兵造反。消息传到北京，朝中大臣震惊不已。只有熟识王阳明的官员十分自信地说：“王伯安在江西肯定会擒获反贼。”王阳明也确实是神人，几招疑兵之计，炸得宁王怀疑人生。不过35天，声势浩大的叛军便战败而降。从这点上来说，王阳明也确实给唐寅这同期的考生狠狠地出了口恶气。在这之后，唐寅画过一幅《落霞孤鹜图》，后人认为那画上所提的曾借龙王一阵风，其中的龙王应该就是宁王。风过了，人生还要继续。唐寅继续卖画作诗，艰难糊口，熬成了桃花庵主，并于14年后的冬天在桃花坞病逝。王阳明继续平乱，继续升官，继续讲学，并在唐寅去世后的5年之后，肺病加重，病逝于江西。一个如出场时桃花般灿烂的人，却在屡屡的生平坎坷之后，走向了落花流水的悲剧人生，这不得不让后人扼腕叹息。若是以最严苛的眼光来看，唐寅人生的巨变，或许恰恰是在京城结交官宰、高调出入之时。在那个视科举为唯一上升通道的时代，没有什么同窗之谊，有的只有利益和计较。人怕出名，当周围考官暗自眼红之时，唐寅就已经陷入到了命运的捉弄之中。就算题再难又如何？就算考不上又如何？拉一个人下水，也能稍微弥补他们的心头愤恨。好在生在21世纪的我们是幸运的，如今的社会不再是公民一元论，即便是考不上功名，普通人依然能以一种自己喜欢的方式度过一生。唐寅案后所承受的污名、嘲讽和背离，在那个信息落后的时代尚且如刀似剑，何况信息爆炸的现代社会呢？我也希望我们的媒体不要做捕风捉影的华场，而我们的观众也对他人多一分包容，少一份嘲讽，做一个平和的吃瓜群众吧。最后补充一个小小的光明故事。本期所谓的舞弊案的主人公之一徐经，虽然他的家族直到玄孙也再没有人考中科举，但他的玄孙却最终找到了人生解脱之道，转而将生命寄托到了探访名川、游历地理，写出了既有文美之才又兼地理之识的游记。对，徐经的这个玄孙的这本游记，就是我们熟悉的《徐霞客游记》。想必徐经天上有知，也能感到些许的安慰吧。